值 nr 为自然数，若 pnr 等于272，且 cnr 等于136，是求 n 与 r 的值。我们可以知道 cnr 等于 pnr 除以 r 的阶乘，我把数字带进来，136等于272除以 r 阶，所以可以知道 r 的阶乘等于2，r 等于2，我把它带回去。pn2 等于272，pn2 的意思等于 n 乘以 n 减1等于272，n 平方减 n 减272等于0。我们可以知道 n 等于17或者是负6，负6，对，不对，草8。